国际自由公联各国代表一行50多人，由我有关官员陪同，今天上午抵达高雄访问。他们首先参观了高雄炼油厂，在听取了简报之后，随即到厂区参观了炼油的设施和生产的情形，对我国的炼油工业的进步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接着又转往男子加工出口区，下午游览了澄清湖，然后返回台北。